青梅柳如烟把我抵在墙上，一只雪白的大腿搭在我的肩膀，戏谑地说道：“哥哥，你是我的，你想往哪儿跑？”我和青梅柳如烟同床共枕10多年，温柔假面下的囚笼，她日日为我洗衣做饭，体贴得无可挑剔，是旁人眼中的天使。我也曾沉溺这份温柔，以为是幸运，直到我提出搬走，她脸上笑意未淡，动作却快得让人措手不及。咔嗒一声脆响，她锁死大门，将钥匙塞进胸口，贴身藏好，眼底藏着不易察觉的偏执，笑着说：“哥，我的家就是你的家，你别想走。”那一刻我才彻底清醒，所有温柔不过是禁锢的伪装，我从不是他的家人，只是他不容逃离的私有物。温柔假面下的囚笼，如烟，我下周就搬出去了。我攥着筷子的手悄悄收紧，声音比自己预想的更发虚。说出这句话时，柳如烟正低头给我盛汤，白皙如玉的手腕只为不可查顿了半秒，快得像错觉，握着汤勺的手依旧稳得惊人，连汤汁都没晃出半滴。找到房子了，他缓缓抬头，那张稳坐大唇玉天花板的脸上挂着分寸感极强的浅笑，长长的睫毛垂落时投下细碎阴影，一双桃花眼亮得过分，看似清澈见底，却像深潭，藏着我读不懂的东西。在公司附近找了个合租的，房租也还行。我不敢看他的眼睛，慌忙把视线挪到桌上的汤碗，指尖无意识地抠着桌沿，心虚的能听见自己的心跳声。我在这个家住了整整10年，10年前爸妈在连环车祸里没了踪影，我被柳叔叔阿姨接进这个家，这里便成了我唯一的安身之处。而柳如烟这个只比我大3个月，从小就黏在我身后，脆生生喊哥哥的女孩，成了我名义上的妹妹。我们之间没有半点血缘牵绊，10年光阴把寄人篱下的我磨得敏感又自卑，连呼吸都要小心翼翼，却把她养得亭亭玉立，成了无数男生放在心尖上的白月光。大学毕业拿到第一笔工资，我做的第一件事就是找房子。我太想逃了，我受够了他半夜揣着枕头推开门，用软糯的声音说怕黑，然后像八爪鱼似的缠紧我，呼吸贴在我颈间，受够了我的每一件衣物都要经他的手清洗叠放，连摆放的位置都不能乱，受够了他毫无顾忌的用我的牙刷喝我剩的水，甚至在我洗澡时面不改色的推门进来递毛巾，眼神像精准的扫描仪，在我身上一寸寸扫过，带着不容错辨的占有欲。这从来都不是亲情，是一张裹着温柔外衣密不透风的网，是令人窒息的控制。哥哥，你不是最爱喝我煲的莲藕排骨汤吗？怎么不动勺子？柳如烟把汤碗往我面前又推了推，声音软得发黏，尾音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撒娇，像藤蔓似的缠过来。我拿起勺子，机械地咬了一口，醇厚的香气在舌尖散开，还是熟悉的味道，可我却尝不出半分暖意，只觉得胸口发闷。公司离这儿坐地铁才40分钟，合租房哪有家里舒服？他絮絮叨叨地问，语气软得像在哄小孩。室友要是打呼噜怎么办？卫生邋遢怎么办？万一遇到坏人？哥哥你这么单纯，还不是要被欺负？他的温柔像温水煮蛙，我却浑身发紧，指尖冰凉。我猛地放下汤碗，鼓起毕生勇气，抬眼看向他，声音带着不易察觉的颤抖：如烟，我已经长大了，我需要自己的生活，自己的生活。柳如烟脸上的笑意淡了下去，眼底的光也暗了几分。我们现在这样不好吗？好，但这是你的家，不是我的。我咬着牙，把话说得更清楚，我的家不就是你的家吗？他歪着头，眼神里装着一脸纯真的不解，可那眼底深处却藏着一丝让我脊背发凉的偏执。我深吸一口气，压下心头的慌乱，斩钉截铁地宣告：如烟，我下周6搬。说到做到。话音落下，全身的力气都被抽干，我瘫坐在椅子上。餐厅里陷入死寂，只有墙上的挂钟滴答滴答地走着，每一声都像敲在我的心上，慌得让人窒息。过了许久，柳如烟忽然笑了，那笑容里没有半分委屈，反而带着一丝诡异的甜。她站起身，脚步很轻，款款走到我身后，双臂轻轻环住我的脖子，温热的呼吸喷在耳廓，带着她身上独有的栀子花香，却让我浑身发冷。哥哥，你是不是在外面有喜欢的女孩子了？她的声音轻得像羽毛，搔刮着我的耳膜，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阴恻。我浑身一僵，像被冻住一般，结结巴巴的否认：没有的事，你别瞎想。是吗？她在我耳边轻笑，声音里满是笃定。毕竟哥哥的手机联系人、微信好友，我每天都会检查一遍，除了公司的同事，你根本没机会接触别的女生了。后背瞬间渗出一层冷汗，顺着脊椎往下淌，我难以置信的转头，声音都在发抖：你竟然偷偷看我手机？我只是关心哥哥而已啊。他把脸颊贴在我后背，轻轻蹭了蹭，像只温顺的猫，语气却带着不容置喙的偏执：我怕你被坏女人骗了，这个世界上除了我，没人会真心对你好，没人会拼尽全力守着你。寒意从脚底板直冲天灵盖，我浑身发冷，猛地站起身，用力挣脱他的怀抱，踉跄着后退2步，涨红了脸，积压多年的委屈和愤怒一下子爆发出来。柳如烟，你太过分了，你这不是关心，是控制。他看着我暴怒的样子，眼里没有半分慌乱，反而透着一种病态的满足，嘴角勾起一抹甜蜜的笑，一步步朝我逼近，声音轻柔却带着禁锢：哥哥，你终于肯对我发脾气了，你生气的样子真好看。囚笼，你简直不可理喻。我彻底崩溃，浑身控制不住的发抖，转身就想逃离这个令人窒息的空间，脚步踉跄着冲到门口，我攥紧门把手狠狠一拧，纹丝不动，再用尽全力拧了一次，那扇门像被焊死般，连一丝松动都没有。我僵硬的扭过头，难以置信的看向客厅中央，柳如烟就站在那里，指尖漫不经心的把玩着一把黄铜钥匙，明亮的灯光落在她脸上，那笑容灿
灿烂的刺眼，却比魔鬼更令人胆寒。咔嗒一声清脆的声响，他当着我的面缓缓拧上大门的反锁旋钮，动作优雅却带着不容挣脱的决绝。随后他抬眼锁住我，一字一顿的开口，声音轻软却字字冰冷：哥哥，我说过我的家就是你的家，所以你哪里也别想去。我的大脑瞬间一片空白，像一台老旧的电视机发出嗡的一声闷响后，彻底失去了信号。我死死盯着那扇被反锁的防盗门，又看向柳如烟脸上那副无害的浅笑，一股荒谬绝伦的绝望感席卷全身，让我几乎站不稳。柳如烟，你把门打开！我的声音被震惊和愤怒撕扯的发颤，每一个字都像是从喉咙里挤出来的。哥哥，外面不安全。他晃了晃手里的钥匙，眼神里满是为我好的温柔，随即当着我的面将那把黄铜钥匙缓缓塞进胸口深邃的沟壑里，指尖轻轻按了按，像是在藏匿一件专属的珍宝。待在家里，我会好好照顾你的。你这是非法拘禁，是犯法的。我几乎是吼出来的，胸腔里的怒火和恐惧快要将我吞噬。犯法？他像是听到了天大的笑话，噗嗤一声笑了出来，笑声里满是嘲讽与笃定。哥哥，你忘了柳叔叔是做什么的吗？他是全市最好的律师，法律不过是保护我们这种好人的工具而已。我如遭雷击，浑身一震。是啊，我怎么忘了？柳伯承，柳叔叔是本市最有名的金牌大壮，能言善辩，就算是黑的也能被他说成白的。而我，一个无父无母的孤儿，无依无靠，就算我喊破喉咙，又有谁会相信我？一个被收养10年，如今却反咬一口，污蔑自己妹妹的白眼狼。光是想想旁人鄙夷的眼光，我就不寒而栗。你到底想怎么样？我无力地靠在冰冷的门板上，感觉全身的骨头都被抽走了力气，声音里满是绝望的疲惫。我不想怎么样啊！柳如烟赤着脚，脚步轻得像猫，一步步走到我面前，踮起脚尖，冰凉的指尖轻轻抚过我的脸颊，那触感像蛇的性子，让我浑身发麻。我只是想和哥哥永远在一起，就像小时候一样。他的眼神温柔的能滴出水来，可我只觉得毛骨悚然，心脏像是被一只冰冷的手攥紧，连呼吸都变得困难。我们不可能的。我艰难的开口，声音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慌乱。为什么不可能？他歪着头，一脸天真的不解，语气里还带着一丝委屈。我们又没有血缘关系。哥哥，你是不是也喜欢我？只是不敢承认。我没有。我几乎是下意识的反驳。话音刚落，就看到他脸上的笑容一点点凝固，那双漂亮的桃花眼里温柔彻底褪去，取而代之的是深不见底的偏执与冰冷，像寒潭里的冰，能冻透人的骨头。没有。他低声重复了一遍，声音里带着不容置疑的压迫感。哥哥，你再说一遍。我看着他那双眼睛，心脏猛地一缩，到了嘴边的话怎么也说不出口。我永远忘不了高中时的事，隔壁班一个女生给我递了一封情书，第二天那个女生的储物柜里就被塞满了死老鼠，她吓得当场崩溃，哭着转了血。所有人都以为是恶作剧，只有我知道是柳如烟干的，因为那天晚上我在她房间的垃圾桶里看到了一副沾着血的白手套。手机给我。她朝我伸出手，语气平淡却带着不容抗拒的命令。我下意识地捂住口袋，指尖冰凉，她的眼神瞬间冷了下来，眼底的偏执翻涌。哥哥，别让我说第二遍。我屈辱地攥紧拳头，慢慢从口袋里掏出手机，递了过去，每一秒都像是在受刑。他接过手机，熟练地用我的指纹解锁，动作流畅得让人心寒。他早就摸清了我的一切，我在他面前根本没有秘密可言。当着我地面，他点开微信，精准地找到合租中介的联系方式，毫不犹豫地拉黑删除，又点开支付宝，找到我刚付完定金的租房记录，发起退款申请，理由写得冠冕堂皇：租客突发恶疾，无法履约，望谅解。做完这一切，他把手机随手扔在沙发上，抬头对我露出一抹甜笑，眼神里满是得意。好了，现在哥哥没有地方可去了，只能留在我身边了。我看着他，浑身冰冷，如坠冰窖。他就像一个最高明的棋手，步步为营，将我逼入绝境，而我只是他棋盘上一颗无路可走的棋子，只能任他摆布。我颓然地滑坐在地，背靠着冰冷的防盗门，绝望像潮水一样将我淹没，连呼吸都带着绝望的味道。柳如烟蹲下身与我平视，伸手想要擦去我额角的冷汗，我猛地偏头躲开，指尖还在因为愤怒和恐惧发抖。他的手僵在半空，脸上的笑容彻底消失了，眼底的寒意一点点蔓延开来，像淬了毒的冰。哥哥，你讨厌我。他的声音很轻，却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阴恻。我咬着牙，死死盯着地面，一句话也不说，我怕自己一开口就会被愤怒冲昏头脑，刺激到他做出更疯狂的事。你躲我。他嗤笑一声，站起身，居高临下的看着我，那眼神就像在看一只不听话的宠物，冰冷又带着审视。看来不给你一点教训，你是不会乖的。他转身走进厨房，脚步声很轻，却每一步都踩在我的心尖上。我看着他的背影，心脏瞬间提到了嗓子眼，不知道他要做什么。再出来时，他手里多了一把水果刀，银亮的刀锋在灯光下闪烁着森然的寒光，刺得我眼睛发疼。你要干什么？我吓得浑身发抖，下意识地往后缩，后背紧紧贴在门板上，连动都不敢动。他没有回答我，径直走向客厅的窗户，那是我唯一的希望。这里是3楼，跳下去虽然会受伤，但总比被囚禁在这里强。他似乎看穿了我的想法，嘴角勾起一抹残忍的弧度，一步步爬上窗台，半个身子探了出去。晚风吹起他的黑色长发，在空中狂舞，单薄的睡裙被风吹得紧紧贴在身上，勾勒出惊心动魄的曲线，像一个随时会堕入深渊的妖精。他举起水果刀，没有丝毫犹豫，狠狠朝着自己的左臂划了下去。吃辣，一道刺眼的血线瞬间在他白皙如雪的手臂上绽开，鲜红的血液争先恐后地涌出来，顺着手臂往下淌，滴落在昂贵的波斯地
地毯上，晕开一朵朵妖异的花，我整个人都看傻了，大脑一片空白。柳如烟，你疯了！她却像是感觉不到疼痛，只是痴痴地看着手臂上的伤口，眼神里满是病态的迷恋，然后抬起头，对我露出一个诡异的笑容。哥哥，你看，好疼啊！你快过来抱抱我，不然我就从这里跳下去。他说着，慢慢爬上窗台，半个身子悬在空中，晚风吹得他的长发狂舞，像要将他卷走。然后我会告诉所有人，是你把我推下去的。我的脑子彻底炸了，所有的理智都被恐惧吞噬。窗台上的柳如烟，半个身子悬在空中，单薄的睡裙勾勒出纤细的曲线，可我眼里只有他手臂上那道深可见骨的伤口和他脸上那抹病态决绝的笑容。疯子，你就是个疯子！我连滚带爬的冲过去，一把将他从窗台上死死的拽了下来。他的身体很软，带着一丝凉意，重重的倒在我怀里。我能感觉到温热的血液正迅速浸透我的 T 恤，黏腻的触感让我浑身发毛。下来，你给我下来！我气得浑身发抖，声音里都带上了哭腔，既有愤怒，又有难以掩饰的恐惧。柳如烟却顺势环住我的脖子，把脸埋在我的颈窝里，满足的喟叹一声：“哥哥地怀抱，还是这么暖。”他抬起头，用那双清澈无辜的眼睛看着我，仿佛刚才那个以死相逼的疯子不是他一样。哥哥，你是在关心我吗？我看着他汩汩流血的手臂，心乱如麻，愤怒、恐惧，还有一丝说不清道不明的心疼，像乱麻一样缠绕在心头。我送你去医院。我咬着牙，扶着他就想往外走，却猛地想起门还锁着。我就是个笑话。我冲到电视柜前，手忙脚乱地翻出医药箱，拿出纱布、碘伏和绷带，又跌跌撞撞地跑回他身边，红着眼低吼：“手！”他乖乖地伸出受伤的左臂，眼神里满是顺从，看着那道翻开的皮肉，我的手都在抖，根本不敢碰。哥哥，你不敢吗？他轻声问，语气里带着一丝挑衅，又藏着一丝委屈。闭嘴！我深吸一口气，强迫自己冷静下来，用棉签蘸着碘伏，小心翼翼地为他清洗伤口。碘伏触碰到伤口的瞬间，他疼得嘶了一声，身体微微颤抖，却死死咬着嘴唇，一声不吭，只是一瞬不瞬地盯着我，眼神专注而痴迷。哥哥，你认真的样子真好看。柳如烟，你到底要怎么样才肯放过我？我低着头，声音沙哑的不成样子，满心都是绝望。放过你？他喃喃地重复了一遍，随即笑了，笑容里满是偏执。哥哥，我爱你啊，我怎么会放过你呢？你那不叫爱，你那是变态。变态。他歪了歪头，似乎在思考这个词的含义。片刻后，他坦然地笑了。如果爱一个人，想要把他时时刻刻都绑在身边，寸步不离，这就算变态的话，那好吧，我就是个变态。他承认得如此坦然，让我所有的话都堵在了喉咙里。我忽然明白，跟一个疯子是讲不通道理的。我包扎好最后一圈绷带，用力打了个结，声音疲惫。好了，哥哥，疼。他立刻收起所有的偏执，举着被包成粽子的手臂，对着我撒娇，语气软得发黏。我闭上眼，感觉太阳穴在突突直跳。我知道，这是他给我定下的第一条规则：顺从他。他就是温柔的天使，忤逆他，他就是嗜血的魔鬼。而我，为了活下去，为了不再刺激他做出更疯狂的举动，只能选择前者。好了，别闹了，去沙发上坐着。我的语气软了下来，带着一丝妥协的疲惫。他立刻眉开眼笑，乖巧地走到沙发上坐下，像一个得到了糖果的孩子，眼神里满是欢喜。我看着他，心里一片冰凉。我知道，从今晚开始，我的地狱生活正式拉开了序幕。接下来的几天，我过上了名副其实的囚徒生活。柳如烟真的说到做到，把我照顾得无微不至。一日三餐，他变着花样给我做我最爱吃的菜，甚至会亲手喂到我嘴边。我的衣服，他每天都会手洗、熨烫，然后整齐地放进衣柜。他甚至会帮我挤好牙膏，调好洗澡水的温度。他就像一个最完美、最体贴的妻子，前提是忽略掉那扇永远紧锁的大门和他看管犯人一样的眼神。我的手机被他没收了，电脑的网线也被他拔了。这个房子成了一个与世隔绝的黄金鸟笼，而我就是他圈养的金丝雀。他会抱着我的胳膊，枕在我的腿上，让我给他念书。他会依偎在我怀里，和我一起看那些他早就看腻了的老电影。大部分时间，他都表现得很正常，温柔、体贴、乖巧。可一旦我流露出任何一丝不耐烦或者想离开的念头，他的眼神就会瞬间变得阴鸷而危险。有一次，我只是看着窗外发呆的时间久了一点，他就默默地走到我身边，轻声问：“哥哥，你在想什么？”“没什么。”“你在想外面的世界，对吗？你还是想离开我，对吗？”我沉默着，就是最直接的回答。那天晚上，他没有发疯，也没有自残，他只是做了一整桌我最不爱吃的菜：苦瓜、芹菜、胡萝卜。他微笑着，亲手夹起一块苦瓜，递到我嘴边：“哥哥，张嘴。”“我不吃。”“张嘴。”他的声音冷了下来。我倔强地紧闭着嘴。他忽然笑了，夹着那块苦瓜塞进了自己的嘴里，慢慢咀嚼。然后他捏住我的下巴，强行掰开我的嘴，俯身吻了上来，将那满是苦涩汁液的食物用舌头一点一点地渡进了我的嘴里。那一刻，我尝到的是比苦瓜还要涩上千倍的绝望的滋味。反抗是需要勇气的，而我的勇气正在被柳如烟用一种温水煮青蛙的方式一点点消磨殆尽。他很聪明，深谙打一巴掌给个甜枣的道理。在我被强行喂下那口苦瓜的第二天，他就表现得像什么都没发生过一样，甚至比平时更加温柔。他买了我最爱玩的游戏最新出的限定版主机，亲手为我接好，把手柄塞到我手里。“哥哥，对不起，昨天是我不好。”他从背后抱着我，下巴搁在我的肩膀上，声音软糯：“我只是太害怕失去你了，你别生我的气，好不好？”我握着冰冷的游戏手柄，看着屏幕上绚烂的画面，心里却一片死灰。我知道，这不过是他另一种形式的施舍，他在用这些物质上的东西来填补我精神上的牢笼，让我沉溺其中，忘记反抗。但我怎么可能忘记自由的渴望，像一株深埋在心底的种子，无时无刻不在叫嚣着要破土而出。我开始假装顺从，他喂我吃饭，我就吃；他让我陪他看电影，我就看；他抱着我睡觉，我也不再挣扎。我的乖巧让他非常满意，他眼里的警惕和防备也渐渐松懈了下来。这是一个机会，我敏锐地察觉到了。我在等一个
个他彻底放松警惕的时刻。这一天，机会终于来了。柳叔叔和阿姨从国外旅游回来了。那天早上，柳如烟接到他妈妈的电话，说明天上午10点的飞机到。挂了电话，我看到他脸上闪过一丝不易察觉的紧张。我知道我的机会来了，他绝对不敢让他的父母看到我被囚禁在家里的样子。这意味着明天他一定会把门打开，至少会制造一个我自由的假象。那天晚上，他显得有些心神不宁。他第一次没有要求抱着我睡，而是自己一个人躺在床的另一侧，背对着我。黑暗中，我能听到他均匀的呼吸声，但我知道他没睡着，我也一样，心脏在胸腔里狂跳，一夜无眠。第二天一早，柳如烟就起了床，开始疯狂地大扫除。他把所有能证明我被囚禁的痕迹都清理得一干二净。他把我的手机和电脑都放回了我的房间，甚至他还主动把那把黄铜钥匙放在了门口的玄关柜上，一个非常显眼的位置。他做这一切的时候，余光一直在不动声色地观察我，我则表现得像一个还没睡醒的慵懒的少年，靠在沙发上漫不经心地打着哈欠。我知道这是一场心理战，谁先露出破绽，谁就输了。哥哥，爸妈快到了，我下去买点水果，你在家乖乖的，不要乱跑哦。出门前，他站在门口，对我露出一个甜美的微笑，语气和往常一样。知道了。我点了点头，甚至没多看他一眼。他深深地看了我一眼，终于转身打开了那扇我盼了无数个日夜的门。门没有立刻关上，他在等我冲出去。如果我动了，就证明我之前的一切顺从都是伪装，那等待我的将是更可怕的囚禁。我强忍着内心夺门而出的冲动，逼着自己一动不动地坐在沙发上。1秒、2秒、3秒，每一秒都像一个世纪那么漫长。终于，门外传来了咔嗒一声轻响，门关上了。我猛地从沙发上弹起来，像一头捕食的猎豹，无声地冲到门口。我没有立刻开门，而是贴在猫眼上向外看去。楼道里空无一人，但我不信，我了解他太多疑了，他一定就躲在某个我看不见的角落，比如楼梯的拐角处，观察着这扇门。我在和他比耐心，时间1分1秒的过去，5分钟、10分钟、15分钟。就在我快要忍不住的时候，我终于从猫眼里看到了他的身影。他从楼梯拐角处走了出来，脸上带着一丝疑惑和失望。他看了看紧闭的房门，犹豫了一下，最终还是转身走下了楼。我赢了，我浑身都被冷汗浸透，双腿发软，几乎站立不住。我靠在门上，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等了整整5分钟，确认他真的已经走远了，我才颤抖着手握住了门把手。钥匙就在玄关柜上，唾手可得。我甚至不需要钥匙，因为这一次他没有反锁，自由就在眼前。我拧开门，阳光和新鲜的空气瞬间涌了进来，我贪婪地呼吸着，感觉自己像一个死囚，在行刑前得到了赦免。我甚至来不及换鞋，光着脚就冲了出去。我沿着楼梯疯狂地向下跑，我要逃离这个地方，逃离那个恶魔。可当我冲到1楼，推开单元门的那一刻，我整个人都僵在了原地。单元门外一墙之隔的阳光下，柳如烟正提着一袋新鲜的苹果站在那里。她没有看我，而是抬头看着我们家3楼的窗户，脸上带着一丝温柔的宠溺的微笑，仿佛她只是一个在楼下等待着心爱之人出现的普通女孩。可那微笑在我眼里却比任何恶鬼都要恐怖。她在赌我不敢真的离开，因为她知道只要她一个电话就能毁了我的一切，我的工作，我的未来，我的整个人生。她手里握着我所有的软肋，我的脚像被灌了铅一样沉重的无法挪动分毫。阳光明明那么温暖照在身上，我却感觉不到一丝暖意，只有刺骨的寒冷。楼下的柳如烟似乎是感觉到了什么，缓缓的转过头来。当她的目光和我的目光在空中交汇的那一刻，她笑了，那笑容里没有愤怒，没有惊讶，只有一种我就知道会这样的了然和得意。她像一个经验老道的猎人，欣赏着掉入陷阱无力挣扎的猎物。哥哥，你跑什么？她的声音很轻，顺着风飘进我的耳朵里。是下来接我吗？她提着那袋苹果，一步步向我走来，每一步都像是踩在我的心脏上。我能怎么办？冲出去，然后呢？身无分文，手机和身份证都还在楼上，就算我跑了，又能跑到哪里去？报警，跟警察说我那个在外人眼里品学兼优、温柔善良的妹妹把我囚禁在家里，谁会信？他们只会觉得我是个得了便宜还卖乖的白眼狼。最终，我还是会在所有人异样的眼光中被送回这个牢笼。到那时，等待我的将是柳如烟更加疯狂的报复。我输了，输得一败涂地。在他走到我面前时，我默默地转过身，重新走进了那栋阴暗的单元楼。身后传来他愉悦的轻笑声。回到那个家，一切又恢复了原样，不比原来更糟。那把黄铜钥匙被他用一根红绳穿着，挂在了他的脖子上，那成了他的项链，也成了我的枷锁，时时刻刻提醒着我，谁才是这里的主人。他没有再提我逃跑的事情，仿佛那只是一个无伤大雅的小插曲。可我知道，有什么东西已经不一样了。他看我的眼神，占有欲和控制欲变得更加赤裸，毫不掩饰。他开始变本加厉，他会让我躺在他的腿上，然后像抚摸宠物一样，一遍遍地梳理我的头发。他会强迫我穿上他买的衣服，那些衣服的风格完全是按照他心目中完美男友的形象挑选的。甚至他不允许我关上浴室的门。他说：“哥哥，我们是一家人，一家人之间不应该有秘密。”我感觉自己正在被一点点地改造，我的人格、我的尊严、我的意志都在被他无情的碾碎，然后按照他的喜好重新拼接。我快要疯了。那天晚上我又做梦了，梦里回到了10年前的那个雨夜，我才10岁，穿着不合身的病号服，呆呆地坐在医院的长椅上。警察叔叔告诉我，爸爸妈妈去了一个很远很远的地方，再也回不来了。我不懂，只是觉得很冷很饿。
了。就在我快要被无尽的黑暗吞噬时，一双温暖的小手握住了我，是柳如烟，她也才10岁，扎着2个羊角辫，眼睛红得像兔子。她把一个热乎乎的烤红薯塞进了我的手里。哥哥，别怕，她抽噎着说，以后我的家就是你的家，我的爸爸妈妈就是你的爸爸妈妈，我会保护你的。那个夜晚，那个热乎乎的烤红薯是我记忆里唯一地光。后来我住进了柳家，柳叔叔和阿姨对我很好，视如己出，而柳如烟更是对我寸步不离。她会把自己的零花钱都给我，会把最好吃的菜都加到我碗里，谁要是敢欺负我，她会像一头护食的小母狮冲上去跟别人拼命。那时候我真的觉得她是这个世界上对我最好的人。可是从什么时候开始一切都变了呢？好像是从她13岁那年，那天她第一次来了厉家，吓得把自己锁在房间里哭，是我隔着门笨拙地安慰她，告诉她这是女孩子长大的标志。等她出来的时候，她看着我的眼神就多了一些我看不懂的东西。从那天起，她开始变得奇怪，她会偷偷收集我用过的东西，一支笔，一块橡皮，甚至是我掉落的头发。她会把所有靠近我的女生都视为敌人，用各种手段把她们赶走。那时候的我太迟钝了，只以为是小女孩的占有欲在作祟，我以为等她再长大一些就好了。可我错了，她不是占有欲，她是在用她的方式圈定她的领地，而我就是她领地里最珍贵的，不容任何人觊觎的私有财产。从梦中惊醒，我浑身都是冷汗，我扭头看向身边，黑暗中柳如烟正侧着身面对着我，她没有睡，那双眼睛在黑暗里亮得惊人。哥哥，你做噩梦了？她轻声问。是梦到叔叔阿姨了吗？别怕，她伸出手轻轻抚摸着我的脸，像在安抚一个受惊的孩子。以后有我呢，我会永远永远陪着你的。她的声音在寂静的夜里像一句温柔的诅咒，将我牢牢困住。我逃跑失败的第2天，柳叔叔和阿姨回来了。柳如烟就像一个专业的舞台剧演员，在我面前迅速完成了换装和换脸。她脱下了那身充满压迫感的黑色睡裙，换上了一件米白色的连衣裙，长发乖巧地披在肩上，手臂上的绷带被她用一个精致的丝巾巧妙地遮盖住。她脸上挂着恰到好处的迎接父母的喜悦笑容，眼里的阴鸷和偏执被藏得严严实实，又变回了那个在外人眼中完美无瑕的乖乖女。哥哥，一会儿爸妈问起来，你就说我切水果的时候不小心划伤了手，知道吗？她在帮我整理衣领时，用只有我们2个人能听到的声音轻声叮嘱。她的指尖冰凉，语气温柔，却带着不容置疑的命令。我木然地点了点头，我还能说什么呢？我是砧板上的鱼，而他是握着刀的人。门铃响起时，我的心脏还是不受控制地漏跳了一拍。爸妈，你们回来了！柳如烟欢呼一声，飞奔过去打开门，像一只乳燕头羚般扑进了阿姨的怀里。哎呦，我的宝贝女儿，想死妈妈了！阿姨抱着她，笑得合不拢嘴。柳叔叔提着行李箱走进来，看到我，温和地笑了笑。小妍，这段时间在家还习惯吧？如烟没欺负你吧？我扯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容，摇了摇头，没有。如烟把我照顾得很好，那就好，那就好。一场名为阖家团圆的虚伪戏剧正式上演。我像个提线木偶，被柳如烟无形的线操控着，配合她演出。她说我最近工作太累，有些沉默寡言，我就低头不语。她说我为了赶项目，常常熬夜，所以脸色不好，我就适时的打个哈欠。饭桌上，阿姨心疼的给我夹了一大块糖醋排骨。小妍啊，工作再忙也要注意身体，你看你都瘦了。是啊，哥哥最近胃口都不太好呢。柳如烟立刻接话，一边说一边用桌布下的手不轻不重地在我大腿上掐了一下，眼神里带着警告。我疼得一哆嗦，连忙挤出笑容，没有，阿姨做的菜太好吃了，我就是有点累。如烟，你也是要多关心关心哥哥。柳叔叔发话了，他看着自己的女儿，眼神里满是宠溺。小妍性子内向，有什么事都喜欢憋在心里，你做妹妹的要多开导她。知道了，爸。柳如烟乖巧的点头，然后当着他父母的面给我盛了一碗汤，柔声说，哥哥喝汤，我特意给你炖的。我看着眼前那碗汤，只觉得胃里一阵翻江倒海，这场景太讽刺了。在2位长辈眼里，这是一幅多么兄友妹恭、其乐融融的画面，可只有我知道，这温馨的表象下是怎样令人窒息的黑暗。这顿饭我吃的食不知味，如坐针毡，好不容易熬到结束，我借口说累了，想回房休息。去吧去吧，好好睡一觉。阿姨挥了挥手，我逃也似的离开了餐厅。关上房门的那一刻，我全身的伪装瞬间垮掉，无力的靠在门板上，大口喘息。仅仅是演了2个小时的戏，就比我上3天班还累。我不知道这样的日子什么时候才是个头。就在我陷入绝望时，房门被轻轻敲响了，咚咚，我吓了一跳，以为是柳如烟。小妍，是我，柳叔叔，能进来吗？是柳叔叔的声音。我犹豫了一下，还是走过去打开了门。柳叔叔走了进来，顺手关上了房门。他没有开灯，只是借着窗外透进来的月光看着我，他的眼神不像在饭桌上时那么温和，反而带着一种我从未见过的审视和复杂。小妍，他沉默了许久，才缓缓开口，你和如烟之间是不是出什么事了？我的心脏猛地提到了嗓子眼，他看出来了，一股巨大的希望瞬间涌上我的心头。希望就像黑暗中的一束微光，足以让濒死之人爆发出求生的本能。我的嘴唇颤抖着，积压了无数天的恐惧、愤怒和委屈，在这一刻几乎要冲破喉咙。柳叔叔，我刚要开口，柳叔叔却抬起手打断了我，先别急着说。他走到我的书桌前，拉开椅子坐下，动作从容不迫。小妍，你来我们家有10年了吧？是的，这10年，我和你阿姨一直把你当亲生儿子看待。他的声音很平静，听不出什么情绪。我们给你提供最好的生活，最好的教育，我们希望你将来能有出息。我点了点头，眼眶有些发热。如果没有柳如烟，他们对我真的恩重如山。如烟这个孩子，柳叔叔话锋一转，提到了关键，他从小就黏你，我们都看在眼里，我们一直觉得你们兄妹感情好，是好事。他的目光变得深邃起来，像一潭不见底的湖水，但是他对你的感情好像有点
超出了兄妹的范畴，我的呼吸瞬间停滞了。他果然知道，他什么都知道。柳叔叔，他，我激动的语无伦次。他把我锁在家里，不让我出门，不让我上班，他疯了。我像是抓住了最后一根救命稻草，将所有的真相都倾泻而出。然而，柳叔叔的反应却完全出乎我的意料，他没有震惊，没有愤怒，甚至没有一丝一毫的惊讶，他只是静静的听着，脸上的表情平静的可怕。等我说完，他才叹了口气，像是早就预料到了一切。小妍，我给你讲个故事吧。他忽然说了一句毫不相干的话。我不解地看着他。如烟5岁那年，我给他买了一只很漂亮的布偶猫，他喜欢的不得了，每天抱着睡觉，走哪儿都带着。有一天，那只猫趁他不注意，从没关好的窗户跑了出去。如烟疯了一样找了3天3夜，哭得嗓子都哑了。最后，在小区的灌木丛里找到了那只猫，猫没受伤，只是饿坏了。柳叔叔看着我，嘴角勾起一抹诡异的弧度。你知道他把猫找回来之后做了什么吗？我的心开始一点点下沉。他做了什么？他找来一把剪刀。柳叔叔的语气依旧平淡，却让我如坠冰窟，亲手把那只猫的4条腿都打断了。他说这样他就再也跑不掉了。我瞪大了眼睛，一股寒气从脊椎直冲头顶，浑身的血液仿佛都被冻住了。从那天起，我就知道我这个女儿心里住着一个魔鬼。柳叔叔的声音里透着一股深深的疲惫和无力，一个偏执的、疯狂的、占有欲强到病态的魔鬼。我们带他去看过心理医生，最好的医生，但是没用。医生说这是天生的，根植在他的灵魂里，除非有比失去更让他恐惧的东西出现，否则无法改变。他站起身，走到我面前，伸手拍了拍我的肩膀，那只手明明是温热的，我却感觉像被一条毒蛇缠上。小妍，叔叔知道你受了委屈，但是你也看到了，他为了留下你，连自残的事情都做得出来。如果真的把你逼急了，他会做出什么？我不敢想。我只有这么一个女儿，我不能让她出事。他的话像一把把淬了毒的刀子，将我心中那点刚刚燃起的希望捅得千疮百孔。我终于明白了，他不是来救我的，他是来警告我的。他不是不知道女儿是魔鬼，他只是选择了纵容和圈养这个魔鬼。为了维持这个家表面的和平，他选择牺牲我，才是那个可以被随意丢弃的代价。所以叔叔希望你能理解他。他的声音压得很低，像恶魔的低语。他只是太爱你了，太怕失去你了。要么学会爱他，让他开心；要么我们大家一起坠入地狱。小妍，你是个聪明的孩子，知道该怎么选。说完，他转身离开了我的房间，轻轻地带上了门。世界在我眼前彻底变成了黑白色。原来这个家里不止一个囚徒，柳叔叔和阿姨又何尝不是被柳如烟的偏执所绑架的囚徒？而我是这个巨大囚笼里最底层、最卑微、最无助的那一个。绝望是一种会传染的病毒。当我知道连柳叔叔都默许了这一切之后，我心中最后一丝反抗的火焰也彻底熄灭了。我认命了，我开始像一个真正的人偶一样生活，没有思想，没有情绪，彻底放弃了挣扎。我的顺从让柳如烟非常满意，家里的气氛也达到了一种诡异的和谐。柳叔叔和阿姨似乎也松了口气，他们开始对我加倍的好，用物质来弥补他们内心的那点愧疚。名牌衣服、最新款的电子产品，甚至是一辆我连驾照都没有的跑车的钥匙，他们像是在补偿一个被判了无期徒刑的囚犯。可这些东西对我来说和一堆废铁又有什么区别？我就这样浑浑噩噩的过了半个月，直到一个电话像一颗投入死水潭的石子，激起了最后的涟漪。那天下午，我正被柳如烟按在沙发上，陪她看一部无聊的8点档泡沫剧，她的头枕在我的腿上，手里拿着一把小银剪，正在专注地帮我修剪指甲。哥哥，你的指甲形状真好看，她轻声说，像是在欣赏一件艺术品。我面无表情地盯着电视，一言不发。就在这时，客厅的座机突兀地响了起来，铃铃，清脆的铃声打破了这死水般的平静。柳如烟的动作一顿，秀气的眉头微微蹙起。自从我被囚禁后，她就切断了我与外界的一切联系，家里的座机成了唯一可能带来意外的端口。她放下剪刀，起身走过去，很自然地按下了免提键。喂，你好，请问是哪位？她的声音甜美而有礼。一个略带焦急的中年男生从听筒里传来。喂，是顾岩家吗？我是他公司的部门经理，我姓张。我的心脏猛地一跳，是张经理。是张经理啊，您好您好。柳如烟的语气依旧滴水不漏。我哥哥他最近身体不太舒服，正在休息呢。您有什么事吗？他已经替我想好了说辞。休息。张经理的语气听起来有些惊讶。病得很严重吗？他已经请了半个多月的病假，电话也打不通。小顾可是我们部门的骨干，他这一不在，好多项目都停滞了。是啊，医生说要静养，不能被打扰，所以手机就关机了。柳如烟的谎言，张口就来。这样啊，可是张经理的语气变得严肃起来。公司总部那边有个非常重要的外派项目，在新加坡，为期1年。这个项目我第一时间就推荐了小顾，总监也已经批准了。这对他来说可是个千载难逢的机会，升职加薪，履历上也是浓墨重彩的一笔。他真的不能接电话吗？我们需要他尽快办理签证手续。新加坡外派1年，这几个字像一道惊雷，在我死寂的脑海里轰然炸响。1年，离开这里整整1年，这不就是我梦寐以求的逃离这个地狱的绝佳机会吗？一股前所未有的求生欲瞬间从我身体的每一个细胞里迸发出来，我猛地从沙发上坐直了身体。柳如烟似乎也意识到了事情的严重性，她握着话筒的手不自觉地收紧了，她脸上的笑容未变，眼神却已经冷了下来。真是不好意思。
思啊，张经理，哥哥他现在真的不方便，这个机会虽然很好，但是身体最重要，我们还是我来接。我不知道哪里来的力气，猛地冲了过去，从他手里夺过了电话。柳如烟的脸上第一次露出了错愕和慌乱的神情。喂，张经理，是我，顾言。我的声音因为激动而嘶哑。小顾，张经理的声音透着惊喜。你小子总算肯接电话了，你怎么样？身体没事吧？我没事，我没事，经理。我语无伦次地说着，眼角余光死死地盯着柳如烟，她的脸色已经阴沉得快要滴出水来，那双漂亮的桃花眼里风暴正在酝酿。没事就好。张经理松了口气。那新加坡的项目，我去，我当然去。我毫不犹豫地吼道，生怕他下一秒就反悔。哈哈哈，好小子，我就知道你不会放过这个机会。张经理大笑起来。那你明天不后天吧？你再多休息一天，后天务必来公司一趟，我们开个会，顺便把资料准备好，要去办护照和签证。好，没问题，后天我一定到。我像是抓住救命稻草一样，连声答应，挂掉电话。客厅里陷入了死一般的寂静，我能清晰地听到自己肋骨般的心跳声。哥哥，柳如烟缓缓开口，声音冷得像冰。你刚才答应了什么？我转过身，第一次没有躲闪他的目光，直视着他那双美丽的却又无比疯狂的眼睛。我要去上班，我要去新加坡，我要离开这里。我一字一顿，用尽全身的力气说出了我最后的宣言。我以为迎接我的会是柳如烟歇斯底里的爆发，是摔碎东西的声音，是尖锐的哭喊，甚至是那把冰冷的水果刀。然而什么都没有，他只是静静地看着我，看了很久很久，久到我甚至以为时间都静止了。然后他笑了，笑得比以往任何时候都要灿烂，都要温柔。好啊，他轻轻地说，这一个字比任何狂风暴雨都让我感到不寒而栗。哥哥长大了，要去更广阔的天地闯荡了，我这个做妹妹的当然要支持你。他走到我身边，踮起脚，亲手帮我整理了一下刚才因为激动而弄乱的衣领。他的动作轻柔，眼神宠溺，仿佛刚才那个眼神冰冷的魔鬼只是我的错觉。可是他话锋一转，手指轻轻点在我的胸口。新加坡那么远，1年都见不到哥哥，我会很想你的。而且哥哥一个人在外面，万一被人骗了、欺负了怎么办？他的声音里充满了真诚的担忧。我知道好戏开场了，所以他抬起头，对我露出了一个天真无邪的笑容。从后天开始，我送哥哥去上班，下班我再去接哥哥，这样我们就能多一些相处的时间了，好不好？我的后背瞬间一片冰凉，这不是商量，这是通知。他改变了策略，他知道公司这个外部因素是他无法用暴力强行切断的，所以他选择用一种更严密、更令人窒息的方式，将我牢牢掌控在他的视线之内，从物理囚禁升级到了全天候的贴身监控。好，我从牙缝里挤出了这个字，我别无选择，这是我唯一能接触到外界的机会。接下来的2天，柳如烟真的像变了一个人，她不再对我进行那些病态的亲密举动，而是变成了一个真正体贴完美的妹妹。她把我的手机还给了我，甚至还帮我充好了电。她把我的西装熨烫的笔挺，皮鞋擦得锃亮。她甚至还给了我一些零花钱，让我在公司不要舍不得花钱，别亏待了自己。一切都显得那么正常，正常的让我感到恐惧。我像一个即将踏上刑场的死囚，享受着最后的晚餐。后天重获自由的第一天，柳如烟开着她那辆红色的奥迪 Q7，亲自送我到了公司楼下。哥哥，下班了给我打电话，我来接你。他摇下车窗，对我挥了挥手，笑容明媚。周围路过的同事都向我投来艳羡的目光，在他们眼里，我有一个漂亮、多金又体贴的妹妹，简直是人生赢家。只有我自己知道，我不过是从一个小笼子被转移到了一个更大的、看不见的笼子里。我走进公司，每一步都感觉像是踩在棉花上。久违的办公室，熟悉的同事，一切都让我恍如隔世。张经理看到我，高兴地给了我一个熊抱，拍着我的背说：“好小子，恢复得不错嘛，看来是人逢喜事精神爽啊。”我只能干笑着应付。一整天我都心神不宁，我能感觉到一道无形的目光始终跟随着我。我知道那是柳如烟的目光，她或许就在街角的咖啡店，或许就在对面的写字楼，像一个幽灵监视着我的一举一提一动。我不敢有任何异常的举动，我甚至不敢跟关系最好的同事方圆多说一句话，但我必须做点什么。我借口去洗手间，躲在隔间里，用手机飞快地给方圆发了一条信息，帮我。只发了2个字，我就迅速删除了聊天记录。很快，方圆回了信息，只有1个字：好，我们是快10年的朋友，这点默契还是有的。下午开项目会议的时候，我假装内急，又去了一趟洗手间。在洗手间的洗手台下，我摸到了一个被胶带粘住的小盒子，是方圆留给我的，里面是一部崭新的、没有SIM卡的手机和1沓现金。我的心狂跳不止，这是我逃离的希望。下班时，我准时给柳如烟打了电话，她很快就开车出现在了楼下。回家的路上，她状似无意地问我：“哥哥，今天在公司都做什么了？见到老朋友是不是很开心？”就开会，聊了聊项目的事。我尽量让自己的语气听起来很平淡。是吗？他透过后视镜看着我，笑了笑。那就好。他没有再追问，可我知道他不信。这就像一场魔鬼的赌局，他在赌我不敢轻举妄动，而我赌的是我能骗过他，赢得那1/1000的生机。回到家，吃过晚饭，就在我准备回房时，柳如烟叫住了我：“哥哥，等一下。”他从自己的房间里拿出了一个包装精美的礼盒，送给你的。他把礼盒递给我，预祝你在新加坡一切顺利。我打开礼盒，里面是一块崭新的、价格不菲的瑞士手表，还有一本崭新的护照。你旧的护照好像找不到了，我托叔叔的关系帮你加急办了本新的。他微笑着解释。我看着那本崭新的护照，只觉得浑身冰冷。我的旧护照就放在我书桌的抽屉里，他不可能找不到，是他把它藏了起来，又用这种方式重新给我一本。他在告诉我，我的一切都在他的掌控之中，包括我的身份。而那块手表，我不用想也知道，里面一定
定装了定位器，谢谢。我收下礼物，脸上挤出感动的笑容。我很喜欢，喜欢就好。他满意的笑了。那一晚，我们躺在同一张床上，各自怀着心思。我知道决战的时刻就要到了。飞往新加坡的航班定在周6的清晨。那一天，天还没亮，柳如烟就起来了。她表现得像一个即将送别丈夫远行的小妻子，为我打点好了一切。她帮我把行李箱的每一个角落都塞满，细致地检查了我的所有证件，甚至往我的口袋里塞了几颗我最爱吃的巧克力。柳叔叔和阿姨也起了个大早，坚持要一起送我去机场。一家人其乐融融。去机场的路上，阿姨一直在絮絮叨叨地嘱咐我要注意安全，要按时吃饭。柳叔叔则拍着我的肩膀说：“小妍，在那边好好干，家里不用你担心。”而柳如烟则一反常态的安静，只是静静地坐在我身边，一只手始终紧紧地握着我的手，她的手心一片冰凉，还带着细密的汗珠。我知道她也很紧张。这场赌局终于到了开牌的时刻，机场大厅里人来人往，广播里不断播报着航班信息，混杂着行李箱轮子滚动的声音，一切都显得那么真实，又那么不真实。我们办好了登机牌，托运了行李，那个装了定位器的行李箱被我亲手送上了传送带。好了，进去吧，快要登机了。柳叔叔看了看手表，哥哥。柳如烟拉着我的手，眼圈红了，眼里的不舍和依恋演得天衣无缝。你要记得每天给我发信息，打视频电话。会的。我点了点头，也扮演着一个即将远行的不舍家人的好哥哥。我拥抱了阿姨，拥抱了柳叔叔，最后轮到了柳如烟。我张开双臂，轻轻地抱住了她。这是这么久以来我第一次主动拥抱她，我能感觉到她在我怀里，身体瞬间僵硬了一下，随即是剧烈的颤抖。如烟，在家要好好的。我在她耳边用只有我们两个人能听到的声音轻声说，然后我松开她，转身头也不回地走向安检口。我没有回头，但我能感觉到背后那3道目光像钉子一样死死地钉在我的身上。我顺利地通过了安检，再进入候机厅，身影彻底消失在他们视线中的那一刻，我几乎是立刻拔腿狂奔。我没有走向飞往新加坡的那个登机口，而是冲向了另一侧的国内出发大厅。按照计划，方圆会在那里等我，他订了同一时间飞往另一座城市的机票。作为掩护，我一边跑一边脱下身上那件显眼的外套，扔进垃圾桶。我摘掉了那块装着定位器的手表，随手塞进一个陌生人的背包侧袋里。我要抹去我的一切痕迹。当我气喘吁吁地跑到约定好的咖啡店时，方圆已经等在那里了。他看到我，立刻把一个背包塞给我，东西都在里面，新的身份证、手机、现金，机票是飞往西宁的，1个小时后起飞。他语速极快地说，从那里你可以坐火车去任何你想去的地方。谢了。我接过背包，重重地拍了拍他的肩膀，别废话了，快走。我转身就要汇入涌向另一个登机口的人潮。顾言，一个尖锐的带着哭腔和疯狂的声音忽然在我身后炸响，我浑身一僵，缓缓地回过头，柳如烟正站在不远处。她不知用了什么方法，竟然也通过了安检，找到了这里。她的头发乱了，脸上也没有了那完美的伪装，取而代之的是一片狰狞和绝望。她像一头被逼到绝境的野兽，死死地盯着我。周围的人都被她的尖叫吸引，纷纷侧目。哥哥，你要去哪里？你是不是不要我了？她哭喊着朝我冲了过来。方圆下意识地想拦住她，被我伸手挡住了。我知道这是我必须亲自面对的最后的审判。她冲到我面前，死死地抓住我的胳膊，指甲深深地掐进了我的肉里。你骗我，你一直在骗我。她歇斯底里地嘶吼着，眼泪像断了线的珠子。你说过不会离开我的，你说过的。柳如烟，我看着她，出乎意料的内心一片平静。放手吧，我不放，我死都不会放。她疯狂地摇头。你跟我回家，我们回家，只要你跟我回去，我什么都听你的。我把钥匙给你，我再也不锁门了，好不好？哥哥，求求你。她开始哀求，放下了所有的骄傲和伪装，卑微到了尘埃里。看着她这张梨花带雨、我见犹怜的脸，我曾经有过无数次的心软，但这一次没有了。我看着她的眼睛，一字一顿清晰地说道，那不叫爱，那是一座监狱。你困住了我，也困住了你自己，困住了叔叔阿姨。你把所有爱你的人都变成了你的囚徒，而我不想再坐牢了。我的话像最锋利的刀，彻底击碎了他最后的防线。他脸上的血色瞬间退得一干二净，他呆呆地看着我，喃喃自语，监狱、囚徒。我用力挣脱了他的手，再见了，如烟。我最后看了他一眼，然后毅然决然地转过身。不，身后传来他撕心裂肺的哭喊。我没有再回头，一步一步坚定地走向了那个通往新生的登机口。